胖的鞋子穿不下了。真的吗？你不是说瘦了？哈哈哈哈哈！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我这样有点后悔。你打算要不要重来一次？哈哈哈哈哈！在今天躺入窝里。Spires every time I see you. Stars when you walk in the room. There's no such thing as ordinary. Really, we are quite contrary to everything that I thought.So let's start a fire. I wanna keep you warm. Come and start. 要去出招还没那么容易。来，我要带你回家了。想得美。真叫做吹口水，不叫吹乒乓球。我今天我的脚不再是我的脚了，可以换了。你新郎跟伴娘坐扶起身，新郎跟伴娘对，好。伴娘唱，好，很漂亮。好，这新郎，这样很厉害，这样会帮我。还会煮饭，对啊，会扫地，天地，是这样吗？还会吸地，腿很长啊，对，腰很细啊，对，那个球那边，哦，对，球那边。我会在你身旁，在你难过时，我会安慰着你；在你受伤时，我会为你擦药；在你疲劳时，我会按摩；在你喜悦时，我会哄你开心。当然，我爱你，从今以后，请多多指教。真的，姑娘，双喜。然后跟你换呐，拜托，来谢谢，快看啊，都好，耶，那可以，你愿意笑一起欢庆吗？好辛苦，这准备这么多呀，害羞呢。啊，组长啊，哇，新郎的伴娘组长，到人家家里，我顶嘴，要人来，放下自己的心思。该讲妈妈都讲了，我相信你也会做得很好。你妈妈太激动了。我现在讲轻松一点的，婚姻是两家不同的生活习惯结合。凡事沟通，有什么事好好商量。Kevin 也是希望说，你可以做到刚刚你进门的爱的宣言。希望你们两个婚姻快乐美满。我永远都会是你的女儿，我会常回家的。如果有什么需要，也跟我讲，随时会到。凯文，终于让你等到这天的到来了。我不是个浪漫的女生，但我很搞笑。不过想必你也知道了，
那我就不多说喽。总之，谢谢你在各方面对我的呵护、包容与耐心，也是有你当初的坚持不放弃，才能让我们走到了今天。从今天以后，也就要请你继续照顾我喽，爱你哦。Hold me closer, dear.